呀，兄弟，呀，帮帮忙！你咋的了？哎呀，天儿热，眼一黑，进沟了，中暑了！哎呀，可能中暑了吧？呀，哎呀，没事不？来，往这来！哎呀，听着不？哎呀，慢点啊！哎呀，不当劲了，都快！哎呀，天热，你谢谢了哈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慢慢回家歇会儿。走吧，走了哈。慢点啊！谢谢了。耶！呀！你别笑，我的车子。没事不？来了个鸡，对，给肉喝了。慢着点儿都让你。能上！我的鸡了，咕咕咕！鸡了！哎呀，我的鸡！你的手机，哎！嗯。我的亲手两杯，他们一个使用。好了。你别笑。我找不着你呀，上哪儿了？春天里那个百花香，浪飞个浪，飞个浪，飞个浪，不看那海洋的天空，照亮了我。好，就这样，不要动哈。
往镜头上面看，不要紧张，稍微带点微笑。1、2、3。老板。我一会儿跑到好了不？靠我了，不愿意。不是，我说好了不？你别笑。我泡了多少？露牙齿的不来了。
我这个应该呀，好了不？快点儿不？放你。快点儿不？好了吧，好了，这都好了。就过来这儿来，就过来这儿来，这么多人打个电话，就过来这儿来。要不要等好不结合？马上好，稍等一下。你还干活不？我装了进去来了。啊，搁家烂树了。我也不干了，干你们干！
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喂，咋了？扔哪呀？扔垃圾了？哪来是垃圾不？呀，这不是垃圾，是饭呢，啥丢我都看不见呢。垃圾扔哪儿？扔这儿呀？这儿啊？你是干这嘞？你干好你的工作就扔呗。我扔了，你处理都不一样啊。这是垃圾桶不？是垃圾桶？垃圾桶是不是该这样扔？不会。你这这货现在一点教养都没有了，没有啊？那垃圾啥劲儿嘛？哎呀！收拾你这种人都得有武力。你个绑！哎呦，我给他送去了，你打电话问他吧，我这都回家了。你看你停这车，这不咋过去啊？还给他打电话来。说的了，没得事过了，从那过，我扶的都过去了，那这会呢？我扶着你，扶的呀，我的脚疼啊！我把你背过去吧，拿来，背动了不呢？没事。慢点啊！扶住车！给你拿拐杖。绑！哎呀，你绑在这儿了，你绑！你这个条熊孩子，咋了？到哪儿啊？倒垃圾了？这儿啊？垃圾桶？你颠来着？垃圾？垃圾到哪儿？我也到那一块走了。你干不掉这，你叫事不掉手嘞？这得屌事啊！你这都是。我教你咋着倒，拿来。咋弄？你说。这是啥？垃圾桶。这是垃圾不？啊，看点。我看到一个吧。哪个村都有你这样孬孙？妈的你！别！没事不？啥？咋了？听不见呢？听不见？滚！你妈了个巴的！有人。妈了个！我操！吃了疯狗子一样的男人又来了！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你别笑。这啥逼玩意儿？
咋的？耶。